大家好，今天继续给大家带来刃牙的第2季解说。最后一场预选赛由红叶对战阿生，这对兄弟的感情很好。小时候一旦阿生受欺负，红叶就会挺身而出，但现在他们不得不站在对立面。阿生的称呼也从尼桑变成了大哥，搞得红叶有点伤心。小时候还明明乖乖的叫他欧尼酱来着。阿生一掌下去，猝不及防的扯断了红叶的右眼神经。好家伙，你还真不留手！比起之前和刃牙的战斗，他切断神经的技巧已经更加娴熟了。之前之所以输，是因为被刃牙抓住了，他在出招瞬间的停止。经过训练之后，不再有停滞了，也就是说防不胜防。紧接着，阿生从红叶看不到的死角不断攻击，又伸手扯断了红叶左眼的神经，这是不伤害哥哥获胜的最好办法。但就算是双目失明，红叶也没有放弃战斗，他直接把手伸进窟窿里，又自己把神经接上了。不愧是医生，果然是个狠人。因为不忍心下手，阿生失去了最佳获胜机会，被红叶一巴掌拍飞了出去。面对怒气冲天的红叶，阿生的意识就像是回到了小时候，哭着求哥哥放过自己。看到这儿，红叶还有什么气？赶紧安慰弟弟，剩下的一切都交给他吧。从小就是这样，红叶一直管控着弟弟的人生，也正因为如此，阿生一辈子都不能和哥哥平起平坐。突然想起什么的阿生，猛地一脚踹开红叶，他不能再这么下去了，不然一辈子都只能活在哥哥的阴影里。说着，阿生张开双臂，毫不设防，就算是硬接下了红叶的2记打，震得七窍流血都没有再倒下。要知道，当初刃牙都被打得短暂昏迷了，被阿生这种恐怖的决心吓到，红叶欣慰的笑了，他一把抱住阿生，正式承认了这场兄弟之战是阿生赢了。自此，预选赛正式结束。在这里插播一下比赛规则，比赛共分为 A、B、C、D 4个组，每组8人加4个替补。首先，预选赛组内进行2-2对决，淘汰一半，之后复赛还是组内对决，每组选出最强之人，最后4人才能进入决赛。复赛 A 组第一场，刃牙对战有点神经的兹鲁。比赛开始，刃牙这边还在想着女朋友呢，兹鲁冲上来抱起刃牙就是一记抱摔，刃牙的后脑正好被磕围栏上，没反应过来又被摔了2次，然后摁在地上一顿打，刃牙当场昏迷，就这样草草输掉了比赛。冠军居然在第1场就输了。醒来的刃牙倒是坦然接受了，但是观众接受不了啊，日你妈退钱！他们强烈要求再比1场，但德川却高声训斥了观众，真正的胜负是不允许有丝毫疏忽的，输了就是输了。兹鲁是非洲战士出生，他们的战斗不是你死就是我活。见刃牙想要立场，兹鲁当然不干，挣脱束缚冲上去，揪着刃牙就是一顿打。刃牙也被打上火气了，一脚致命打击把兹鲁踹得倒地不起，这下形势180度逆转。但是刃牙却拒绝裁判的选拔结果，他走到兹鲁面前，牵起他的手，鼓励对手站起来。现在他们1胜1负，成败还要看下一场。兹鲁也不负刃牙所望，站了起来。德川也宣布了比赛继续。这是一场势均力敌的攻防战，双方打得互不相让。兹鲁首先取得上风优势，骑在刃牙身上，对着他的脸不断挥拳。一般这种攻势是很难反击的，而且刃牙很难攻击，只能被动挨打。但不知道为什么，越打下去，兹鲁就越是恐惧。最后他张开血盆大口，朝着刃牙的脖子咬下，就像是野兽一样。但却没想到，刃牙就在这劣势下，居然抱着对手站了起来，顺势去攻兹鲁的眼睛和裆部。当然只是点到为止，被恐惧打倒了的兹鲁选择了认输。这场一波3折的战斗落下帷幕，刃牙暂时保住了自己的不败传说。A 组的第2场是朱寿对战金龙山，金龙山的父亲也来观战了，并为儿子送上相扑的丽水。比赛正式开始，两人首先进行了一番激烈的肉搏。朱寿使出卸甲，试图扳倒对方，但是横纲的身材庞大，稳如泰山，分毫都没有挪动。横纲一巴掌下去，把朱寿扇飞。朱寿不知道是不是故意挑衅，他也摆出了相扑的姿势，即使在横纲猛烈的冲击下，还能保持屹立不倒，一招直拳进行反击。横纲冲上去抓住朱寿一个抱摔，没想到朱寿居然以脚撑地稳住了。不仅如此，他还用手勾住对方反摔，两人在那较劲儿，谁也不服谁。为了保持平衡，横纲的脚在地上划出深深的划痕，最后形成了一个圆形图表。现在是相扑之间的战斗，朱寿使出关节技反制住横纲的手臂，随后环抱横纲的双臂死死勒住。横纲反向将朱寿摁倒，眼看着他的后脑勺就要着地，横纲却突然以手撑地，帮朱寿减轻了缓冲。随后横纲父亲扔出毛巾认输，朱寿就这样连自己都不明白的赢了。到了后台，朱寿才得知比赛到一半他其实就赢了。他环臂双抱牵制横纲时使出的其实是相扑里的5轮碎。相扑的急速是以相互挤压力为主的，颈椎是最致命的部位，在相扑上一旦进入这种阶段，原则上就已经输了。横纲羞愧地拽掉了自己的发髻，打算从头开始。B 组复赛第1场由烈海王出战，不过因为他的对手凯兰和加藤在预选赛时候缺席，于是候补选手出战。场上开进了一辆汽车，当你以为选手是开车进来的，人家从天上跳下来了，可怕的重量砸扁了整辆车，出场效果直接拉满。如此装逼艺人，正是我们的蒙登斗宇。老哥在出场之前绑紧了自己的腿，两人之间的气氛有些紧张。很久以前，中国少林寺在进行海王考核，内容是击打一只装满水的大缸，看谁的水花最远。这么多人考核，愣是一个都没通过。方丈亲自示范，一拳打在水缸之上，表面平静无波，内里却
水波翻滚，这才是海王的最高境界。这时对面突然冒出一人，也跟着一拳击打在水缸上，两股强烈的水流正中相撞，直接将水缸一分为二。年轻的烈大声质问方丈为什么不让他参加考核。面对烈的质问，方丈只是让他跟自己来。走过长长的隧道，方丈推开了一扇厚重的大门，映入眼帘的是山洞外壮观的景色。而这个通往外界的洞穴，是在40年前一个男人不用任何道具，只用自己的手脚将其挖通的，而且只用了1个晚上。烈成不了海王，是因为技不如人，能成为海王靠的只有本人的本事。回到场上，比赛开始，蒙登首先发起进攻，他将自己的外袍套在烈的头上，随后就是一阵猛烈的攻击，但就算看不见，也丝毫没有影响到烈。他滴水不漏的挡下了所有的攻击，但随后蒙登又扬起沙尘挡住视线，一脚将烈踹到了围栏边，紧跟着又是一脚踹断围栏，随后又将烈环抱在怀里准备抱摔，但是烈巧妙的翻转身体，将所有的力道转移到了蒙登的左腿。原本和刃牙打架的伤还没好，蒙登疼得当场倒地认输，烈获得了胜利。B 组的第2场由克斯对战花山，克斯上场就在洒满水的白纸上炫了一番技。比赛一开始，克斯就被花山的一招转身回旋踢正中脑袋，倒立砸在了围栏上，但花山并没有趁机给他最后一击，而是等克斯爬起来。就算是被暴打了一顿，克斯嘴上也不服输，直言花山的暴力美学一点也不美。花山紧接着又是2拳，克斯就算防御了也根本防不住。花山拎起克斯又是1拳，不过在花山挥出下一拳之时，克斯冲上去抱紧花山，并顺势将人摔倒在地，拔腿就跑。这一行为在观众眼里无疑是狼狈的逃跑，而这一切却都是他在积蓄力量。在花山再次攻来的瞬间，克斯一脚踢出后顺势飞到半空，对着花山的脸重重一击，这是把自己逼到绝境之后才能使出的绝技。花山应声倒下，但又迅速爬了起来，两人再次展开激烈的肉搏。克斯对着花山的正中线进行4连突击，花山不甘示弱，一把捏爆了克斯的腿。两人现在都处于负伤阶段，周围喊声此起彼伏，大多是在讽刺克斯根本算不上神心会的底牌。克斯将黑带绑在腿上，朝着花山发起正面攻击，但却一次又一次被花山的拳头打得毫无反抗能力。克斯明白自己为什么赢不了，因为花山是真正的用命在打架，完全不管有没有明天，和他比起来，自己的骄傲一文不值。正当克斯打算放弃直接认输的时候，突然听到了挥拳的声音，抬头一看，加藤和神心会的成员正在挥拳鼓励他。凭借着这股力量，克斯再次站了起来，为了赢得胜利，他又使出原本对付永次郎的绝招了。说着，克斯站定挥出一拳，场上顿时响起了音爆之声，没人看清他是怎么出拳的。克斯这一拳由全身发力，以一种势不可挡的残影不断的击打在花山的胸膛上，凶猛的拳头撕碎他胸前的布料。但即使如此，花山都没有任何认输退缩的打算。克斯的最后一拳，花山以背相接，这一记重拳正好打在他背后的侠客力纹身上。花山彻底失去了意识，但却笑着没有倒下。支撑花山不倒的正是这股侠客力的精神。比赛结束，克斯被扶着下台，但他明白花山其实有3次机会打败自己。这一战他顿悟了，之前骄傲目中无人的天才也有所改变。下一场战斗开始，杀马特柴千春对战拳击冠军一安，欲知后事如何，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